大家好，有朋友问，成人睡觉打呼噜、张口呼吸是什么原因引起来的？出现什么症状的时候会要及时就医？那我们说呢，成人打呼噜最主要的是因为上气道的一个阻塞，然后引起来的。上气道的任何一个部位发生阻塞，可能都会引起来这个打呼噜这些症状。比如说最常见的就是肥胖，然后引起的一个咽腔的一个狭小，这是最主要的原因。还有一个原因呢，是有些人的解剖的异常，就是他的咽腔呢就比较狭小啊，这一类人群。还有一类人群是因为年龄的因素。年龄大了以后呢，它的组织的松弛，然后造成尤其是仰卧位的时候软腭后坠，舌根后坠，然后导致的这样一个打呼噜。有部分人呢可能是因为他有鼻炎、鼻窦炎啊，但是一般成人的鼻炎、鼻窦炎呢就是见得少一些啊，多见于儿童会多一些。就是这些因素会导致打呼噜的一个常见原因。那么当引起什么样的表现，我们要去看病。这个呢，建议大家如果觉察到自己，比如白天嗜睡啊，你找不到原因，为什么白天老是打瞌睡啊，精神不好？还有，如果你有找不到原因的这个高血压，甚至有些心脏病啊，心脏这种胸闷啊，这种不舒服的感觉的时候，建议大家到医院里面来评估一下。但是我个人建议哈，假如说您自己或者您的家人告诉您您就是有打呼噜的这些表现，而且呢，在打呼噜过程当中别人告诉你有这个憋气的情况，也就是说你呼吸，那么有一段时间呢，呼吸暂停了，有一段时间没有呼吸了。如果有这些表现的时候，都建议到医院里面来看一看，然后医生呢会给你一个更为详细的解释，就是针对于你个人状况的更详细的解释，然后来评估一下你可能见不到的或者你觉察不到的一些症状，它评估一下是不是跟你这个打鼾有关系，然后及早的去处理啊，因为这个病呢。原来我们可能不觉得它是个病啊，就觉得打鼾呐，就觉得他睡得香啊，实际上呢，它如果我们划归一个疾病的话，它可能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所以像这种情况呢，还是建议大家更加去重视它能够及早的到医院里面来做相关的一个病史问询呐，然后做一个相应的检查，来评估一下你这个状况到底是处于哪个阶段，要不要进行干预。